还有近日举办世界巡演，第一站再说，连续两周开唱，演唱会结束后也出现不少趣事。而作为 IU 多年好友的金秀贤，不但在自己新剧《泪之女王》首播的当晚到场支持，还被现场粉丝爆料，他在二次安可点歌时不断狂吼“只有我不知道的事”，结果完全被 IU 忽略，爆笑影片在网上疯传。那对谁？金秀贤都已经喊破喉咙了，但 IU 还是没听见，恳切的态度让不少网友都笑出来，纷纷表示这是《泪之女王》第一次播出，太搞笑了，还配金秀贤大哭的表情图。不仅金秀贤到场支持，演员李准基也从不缺席 IU 的演唱会，昨天在 IG 晒出自己到后台与 IU 合影的认证照，让不少鱼儿男怀念起步步惊心力的四树 CP。